碎心之夢，你應該想發人心聲。我即管等到無止境。假使我凌晨傳出的心意不夠你共鳴，都不必苦惱，明晨仍可講聲你好。如果很喜歡也可以吞吞吐，如果不喜歡也可以不必透露，這一種愛慕不必很過度，不清不楚剛剛好，寧願真心話你一世不宣佈，寧願忐忑的我不會傷心。